尾巴，你有没有试过了？没有啊。我也试好一点，现在比较好一点。年纪大了，人家给我面子啊，年轻的时候不给的，喜欢就讲了，喜欢就讲了。他不是一定要害你的，就是喜欢讲。猜想，有一个牧师呵呵，他讲了好多话，然后呢，他良心发现了，他就跟我说：“哎呀，老牧师，以前我都不知道你的葫芦卖什么药，现在知道了。”他好像对我道歉了。哎呀，我心里面就说：“你不知道，你就不要讲啊，是不是？很简单嘛，你不知道那葫芦卖什么药，你就不要讲，就没事了。但你讲了之后就收不回来的，尤其是牧师讲的话，收不回来。”这好痛苦啊！但我当然不敢跟他说，也不好意思跟他说啊，因为你是好意嘛。人家有些人得罪你之后还不跟你道歉啊，所以他跟你道歉算很好。其实，在世界上，我们都遇过这样的事情，你知道吗？人与人之间呢，有好多情况情况呢，你会被人诽谤。给人重伤，给人入围，啊，数几样，你看看有没有遇到过啊？同不同意的？啊，有时候是无缘无故的，啊，他只是妒忌你，啊，你比他好一点，他就讲话了，啊，有没有试过妒忌？还有呢，利益冲突，啊，有些利益的冲突，他也希望给你打倒啊，然后他就好一点了。或者说很简单，他不喜欢你，啊，就讲话了；他不同意你，就讲话了。啊，有时候我刚才说了，猜想，有些人他要表明他的聪明啊，他比人的那种眼光好啊，他看穿了人啊，所以他就把自己的那种想法讲出来，不理后果，啊，太自信了。有时候呢，别人怎么说他就怎么说了，那最麻烦这一点，他没有自己的思想的，别人怎么说，对啊，他是这样说，他就传了，这个毫无辜啊，最麻烦的你知道是什么吗？我们做牧师要小心，最麻烦的就是我们关心别人的时候啊，这人生有些精神病啊，有的。这是万绝，他有时候会说你怎么样，说你怎么样，在他的里面呢，他是100%认为是对的，因为这是他的精神的幻觉，有啊，所以好多牧师好无辜的被冤枉也是要无辜的啊，所以呢，这种种种的情况发生在我们的身上，但是呢，你没有想到。也发生在耶稣的身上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圣经是特意的来把这两段圣经来讲出来，有没有被家人拒绝过，被家人伤害过？有啊，耶稣被家人伤害，拉住他，当众的拉住，不是在家里面拉住，在当众的说癫狂，别人说癫狂啊，人家不信啊，你家人说你癫狂啊，人家就会比较相信了，因为你跟他住在一起嘛。哎呀，这个太伤害了。耶稣也试过，所以有没有唱过一首歌啊？现在好想唱的。我初信主的时候，经常唱，就是你孤单我，你有没有唱过？真孤单我。耶稣比你更孤单，就是这个意思了。所以感谢主，在圣经里面记载着这样的一两段圣经。当我们孤单的时候，不被了解；当我们努力工作而不被了解，反而被人重伤的时候，读读这段圣经。不过今天我不是讲这个，我今天是讲。我很好希望讲的就是耶稣希望人了解他的孤单与
与他同在，与他同工，这个才是最重要的。所以我希望呢，我们今天来学学怎么要什么是与神同在，与他同行这条孤单的路，什么是一种与他同工的路啊？在圣经里面呢，讲到有一句话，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听过啊？我觉得这句话呢，是最能够摸到耶稣的心的，这是保罗讲。我希望我们也能够学保罗这样讲这样的话，非常好。他说：“我体会耶稣基督的心肠，切切的想念你们。”这是谁？保罗讲。他去爱弟兄姐妹，他去想念弟兄姐妹，去帮助弟兄姐妹，扶持他们。原来不是出于他对人的，不单单是出于他对人的同情啊，某某人好需要，所以我去帮助他，某某人好需要，所以我为他祷告，这个好。但是呢，保罗讲多一点，更深入的一点，他说我是体会耶稣基督的心肠，去想念他。你知道这个分别在哪里吗？耶稣体贴耶稣的心肠，去想念弟兄姐妹，跟他同情弟兄姐妹，去想念弟兄姐妹，这两个的分别你知道在哪里吗？这个分别好大。有时候是，假如是出于我的同情，我的爱心，我的励志，去关心弟兄姐妹的话，一遇到他不了解、不接受、误会、误解，你就走退了，算了。我的心你既然不领会，我对你的爱心你既然不领情，就算了，是不是啊？因为这是出于我的心嘛。啊，我记得了，我还做神学生的时候，我好有爱心啊。我们一起住在一个地方，我会觉得我们都没有钱，我觉得同学啊没有钱去理头发，我是好有爱心啊，去跟他剪头发啊。所以我们在宿舍里面呢，就铺一些报纸在地下，然后就放个椅子，我就帮同学啊剪头发啊。啊，剪完我就越剪越快乐，越剪越高兴，因为助人为快乐之本嘛。啊，我自己也有成功感，因为这个去剪头发，那也帮到别人，多么美好啊！那我的心态也太好了，感谢主让我有机会来服侍我的弟兄。结果呢，就快快乐乐的讲完了，然后呢，讲完了我就走了。结果呢，我走了之后，短短的时间，我走了之后，我发觉，当我再回到那个地方的时候，那个椅子还在哪里？地上的纸头还在哪里？头发还在哪里？哎呀，我就有点火了。我帮你做完，你连这个点点都不收拾吗？还叫我帮你收拾吗？我说以后就不帮你。人就是这样。这个不是说我的爱心不好啊，我的爱心也是真实的，但是我的爱心是经不起考验的。我们在教会里面的爱心都是这样的，好像皮带水啊，很快用完的。你知道说这个亚伯拉罕呢，对那个撒迦的爱心啊，就是把一皮带水给他，好快就用完了。这是我们的爱心。但是假如我们体会耶稣基督的心肠呢，去爱弟兄姐妹就不同，明白吗？就是因为弟兄姐妹有需要嘛，就是因为他不明白嘛，不晓得嘛，不要紧，我先把它弄好，然后告诉他我的想法啊，我下次还会告诉他，还会帮他，因为我是体贴耶稣基督的心肠。所以我希望呢，我们在教会里面的侍奉
也学这一点，很好啊，很重要的，这是一种关系的建立。耶稣基督想些什么，这个好重要啊。然后呢，我觉得这段圣经的记载这段圣经哈，耶稣对门徒说，他呼召他们要与他们同在、同行、同工，其实是表达了一件什么事呢？是表达了他好珍贵人的爱心，他好珍贵人与他同在。你知道吗？有时候不是每个人同在你都喜欢的，是不是啊？当你喜欢那个人同跟你同在，你是真的喜欢他的，否则的话呢，你看见他你就走了，啊，躲了，是不是啊？就算没有办法躲了，也不会出声的啊。那说希望这个情况快过去了，因为你不是很真实这个同在。但是呢，当耶稣呼召门徒要拣选他们与他同在的时候，却是个表达他对门徒的那种珍惜。我真是希望弟兄姐妹明白，每次当我们与他同在，安静的等候他，祷告，在聚会中安静领受神的话，好像现在当我们带着我们的心好好去聆听他的教导，圣经的话语，皆是他所真实的珍贵。我为什么这样讲呢？圣经有这样的一句话啊，你假如有笔可以写下来啊。这个圣经在哥林多前书第八章第三节，他怎么说呢？他是若有人爱神，下一句知道吗？若有人爱神，这人是神所知道，是不是好清楚啊？哥林多前书八章第三节，这人是神所知道，不是不单单是这事，这爱神的事是神所知道的，这个人是神所知道的，是多么的美好宝贝。所以呢，你看那个有罪的女人呢，路加福音第七章四十七节，那里讲到一个有罪的女人，她在这段圣经里面一句话都没有讲过，假如你看圣经就知道了，这是一个有罪的女人，非常的自卑啊，他只是在耶稣的后面流着眼泪，用头发擦耶稣的脚啊，一句话都没有讲过。但是他所做的，耶稣却用他所做的给他一句很好的话，他说这个人的爱多，他知道多跟少啊。他是对那些法利赛人讲的，耶稣为那个女人来讲话，说我来到你法利赛人的家，你没有给我随时讲啊，但是这个女人却用她的眼泪来用她的头发使我的脚，她对她的爱多啊，这是好宝贵啊。所以我们的爱心，我们爱神，他是知道的。马可福音十四章，这里很熟的圣经，玛利亚在耶稣头上倒了个香膏，然后耶稣对着所有的门徒，所有误会他的人，就说他所说的是尽他所能的。这个是圣经里面的话，告诉我们神知道，神很珍惜我们对他的那个爱心的表达，这叫同在，这叫同心，这叫同心。你知道吗？真实
真实爱，真实别人的好，有时候是好冒险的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有些人啊，他不会那么紧张人对他的爱的，他不会那么紧张的，为什么呢？他要保护自己，他不把感情放下去，有没有这样的人？我就是这样的人。我不是说轻看别人对我的好意，但是我不敢太过投入，因为你越投入，你的伤害将来越深。那个爱你的人可以是个恨你的人，那个送礼物给你的人同样可以在后面重伤你的人，你不知道。所以最好的办法就是不要那么紧张，不要那么重视，不要那么珍惜。你一珍惜，你一重视，你的受伤就越深。但是耶稣没有我这样的想法，感谢神。他知道门徒会出卖他，他知道犹大会出卖他，他知道那个彼得会不认他，他知道那些门徒在他钉十字架的时候会逃掉的，除了约翰一个没有逃，所有都逃。你越真，假如你越珍视这个门徒，在那些时间里面，你会好伤心啊！我这么爱你，你竟然这样辜负我吗？耶稣知道，耶稣已经经过整夜祷告，才拣选这些门徒出来。所以有些人呢说：“哎呀，门徒那个耶稣比不上孔子啊！孔子啊，72个门徒。”没有一个门徒卖他的，你耶稣太没有眼光了，还说经过祷告，经过整夜祷告才选了这12个门徒出来。耶稣这个孔子72个门徒，没有一个人不认他的，你竟然有那个，还是你最爱的那个，你真的没有眼光。但是你知道吗？最宝贵的地方就在这里。耶稣知道彼得，耶稣知道犹大，但耶稣还给他们机会与他同在。耶稣知道门徒会辜负他的，还愿意来珍视他们，没有保持距离啊。你知道吗？我们都会的。假如我们用我们的眼光来看这个人呢，这个信不过，是不是啊？这个人信不过，我们就会保持一个距离。假如受伤都没有伤得那么厉害，哎呀，感谢主啊，他没有保持距离啊，他还是珍视彼得他的门徒的那个爱心。所以呢，虽然呢那个。耶稣真的受过伤啊！耶稣满怀希望，带着那3个门徒去祷告。最需要的时候，最困难的时候，他带着彼得、约翰、雅各去祷告，信任过他们。结果呢，回去看见他们睡着。好，没关系。第二次去祷告，要吩咐他们：你们警醒，祷告，不要受迷惑，警醒祷告，然后呢就自己去安静祷告，再回来又睡着了。那个真的信不过，辜负了这种拣选。后来呢，耶稣被钉十字架的时候他们都走了，然后耶稣复活之后呢，耶稣被钉十字架他们走还情有可原。但是呢，当耶稣复活之后向彼得显现，但后来彼得还说：我打鱼去了，我不做门徒了，算了。这个还伤了，还伤心了。但是耶稣有没有丢弃他？没有。在那个约翰福音21章那里，在提比利亚海边，耶稣还
还帮他们煮那个这个鱼啊，煎这个鱼啊，给他们吃啊。然后还在问他：“你爱我比这些更深吗？”开始了，耶稣还没有学到功课啊！你被伤的那么多次了，还要这样做吗？耶稣没有放弃，幸亏耶稣没有放弃。后来彼得成为教会的柱石，啊，成为后来的彼得。所以呢，这是耶稣对人的爱心的那种与他同在、同工同行的那一种的渴慕、渴望。所以我们做传道人，我们不要小看我们的身份。我们感谢主，让我们有机会来侍奉他，与他同行、同在。最后，我多想讲多一点。这种关系的建立啊，其实是一种双方的一种的美好的人生的一个过程。美好的事情，假如你承认爱、关怀、同行、同工同是好的话，不要因为人的那种罪、那种罪恶来放弃，要守住、坚持。为什么呢？因为那一种的爱与被爱的关系啊，是一种的喜乐，一种美好的人生。你知道这段圣经的最后，最后呢，耶稣又教训人的时候，那他的亲属又来了。你看后面啊，后面啊，那个在后面啊，好，当下下三十一节，当下耶稣的母亲和弟兄来站在外面，打发人叫他啊，打发人叫他，没有说叫他什么啊，不过呢，就当可能叫他停了，不要再讲了，大概是这个意思。当时的那个兄弟姐妹这样做，当然是关心耶稣啦。你不要太过分的来消耗你自己啊，所以出于关心的哈。那然后呢，耶稣怎么回应呢？当时有许多人在耶稣周围坐，他就告诉他们，他告诉他说：“看啊，你母亲和你弟啊，没有哈。”回答说：“耶稣，谁是我的母亲？谁是我的弟兄？”其实这是有感而发的。耶稣当然知道谁是他的母亲，谁是他的弟兄了。不过呢，当时耶稣趁这个机会再一次表达他内心的那种想法。他说：“谁是我的母亲？谁是我的弟兄呢？”就四面观看，那周围坐着的人说：“看啊，我的母亲，我的弟兄。凡遵行神旨意的人，就是我的母亲啊，我的弟兄，我母亲了。”有没有看到？所以耶稣呢，其实在这里呢，他是再一次的来介绍他心里面的那一种的想望。其实他的想望呢，很简单：我们怎么与耶稣同在、同行？这句话就讲出来，是做得到的。这句话就是说，凡遵行神旨意的人，就是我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就是我亲爱的母亲了。这是为什么他讲这句话呢？他的意思说，当我们一从这样做的时候，其实就是最亲爱的那种关系。我们都有这个感觉，做传道人都有这个感觉。保罗当他看见那个腓立比教会的弟兄姐妹，他们遵循神的旨意，腓立比教会的弟兄很好，不过好像今天我们没有看过一个教会叫腓立比教会啊。
假如有将来有人开个腓立比教会不错，腓立比教会是非常好的一个教会，当然里面有瑕疵啊，但是一般来说腓立比教会非常好，他好爱保罗，虽然保罗不是他的传道人，不是他的牧师，他还是一次两次的去帮助保罗。所以保罗呢，看到这群人的时候呢，他就讲了一句话，他说，弟兄姐妹们，你们是我的喜乐，是我的冠冕，是我的冠冕的意思是我的荣耀。所以换句话说，当教会遵循父神的旨意的时候，耶稣也是这样看的，你们就是我的喜乐，你们就是我的冠冕。我们都可以知道明白了，是不是也可以这样感受得到的？假如我们看弟兄姐妹在这里所有的人都遵循神的旨意，爱主体贴耶稣基督的心肠，我相信他都会讲，你们就是我的喜乐，你们就是我的冠冕。我同样我也是，当我看见角色的同工好爱神，好忠心，好乐意的侍奉，遵循神的旨意，我也会有那份喜乐，我也有那份的冠冕。所以这是好的。所以弟兄姐妹，我们聚会体贴耶稣基督的心肠，遵循父神的旨意，就是那么简单。做不做得到，多少分其次，我们都是软弱的，我们都不一定能够完成所有的事情，但是体贴耶稣基督的心肠是做得到的，立志遵循主的旨意做得到的。当我们愿意的时候，神叫我们进来。所以以后聚会的时候啊，我们多多学习体会耶稣基督的心肠。我们一起低头祷告。亲爱的主，感谢你赐下宝贵的话语来帮助我们明白如何做一个好的基督徒，主明白如何做一个体贴你心意的基督徒，帮助我们一切的愿意所做的事情都是为体贴你的心意，主啊，我们就知道这是美好的，也让我们属灵的路走得更远的。主，愿你帮助我们，在我们当中，假如有人愿意立志来跟随你、爱你的，主啊，愿你来珍视他们，愿你来帮助他们，能够做到他们心所想。主，愿你垂听我们祷告，奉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门。谢谢黄牧师给我带来这么好的信息。我们要珍惜主，主是我万有，请大家起立。Yeah.
感谢主，谢谢老牧师将神的话语让我们清楚听到。我们今天很高兴的，让我们又聊《哥林多前书》8:3，我们一起再念一遍。若有人爱神，这人乃是神所知道的。我们做很多事情，真的是不管做什么，是神真的是知道的。我们在哥林多前书8:3这个圣经啊，背景为神做工，与神同在，同工同行，是我神所知道的，他也会加倍恩典在我身上。我最近在看腓立门书，保罗跟腓立门说，让你原谅阿摩尼西姆的时候是怎么做的？是出于不要出于勉强，而是出于甘心。我们做任何事情，再做是甘心去感谢主。我们下面要收奉献，这是我们制作基督徒在我们自己的权利。神给我们的恩典，让我们也将我们当纳摆在神面前。如果是第一次来，请你就不用再经过你的手机，不用人放在心里，让我们为这个事情献上感谢，感谢主，请实现了前面一起。
主啊，求你用你的手建造我们，陶造我们，让我们做你合用的器皿。我的主，我的神啊，感谢你，赞美你。主啊，求你来带领我们，信靠你的儿女，用你大能的手抚摸在座的每一位弟兄姐妹。因为我们有你的同在，我们就能得胜。因为我们信靠的救主是从得胜走向得胜，永远的得胜。感谢你，赞美你，我的神，我的主。孩子，周身是口，述说不尽，赞美不尽。哈利路亚，荣耀归主名。天父啊，求你悦纳你的儿女所奉献的十分之一。主啊，感谢你用这些奉献来的钱财，坐在我们的传扬。